你好，波比。倒计时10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听写语文第3课识字表，识字听写就要开始喽。徘徊的徘，播放英语第2单元，一直问你的。播放语文第3课，月是故乡明，每个人都有个故乡。播放《三国演义》。小朋友们好，今天带来的是《三国演义》的故事，第1回桃园三结义。祖父的园子这篇课文主要讲的是什么？这篇课文主要回忆了作者童年在祖父园子里的生活。帮我设置明天早上8点的闹钟，设置成功。30分钟以后提醒我做作业。设置成功。